饭团们有注意到吗？今年诺贝尔化学奖颁奖前夕，大家情绪特别高涨，因为中研院前院长翁启惠去年刚获得化学界诺贝尔奖风向球威尔许化学奖的肯定，成为今年呼声颇高的候选人。若他得奖，将会是台湾继李远哲之后38年来第二位化学奖得主，因此受到瞩目。虽然诺奖最后颁给了他在美国斯克里普斯研究所的老同事美国化学家巴里夏普莱斯等人，但今年得奖的领域典籍化学跟翁院士的拿手好戏一锅式糖分子合成法异曲同工，都是关于更高效率的分子合成。而另一位得主卡罗琳贝尔托西更和翁院士一样都是糖类专家。这集我们来谈谈这次2022诺贝尔化学奖究竟是如何改变化学跟生命科学领域吧。这台以菱形为整体构型的 Marvel Tank 漫威坦克，是以世界第一种正式参与战争的坦克英式马克四型坦克为原型，抛光304不锈钢材质，在光影下闪耀着金属荣耀光芒。拨动坦克上方缩小的控制杆，即可启动履带的传动装置，坦克瞬间发出嘶吼声，向前俯伏前进。更厉害的是，被特长履带包覆的车体宛如一个大车轮，可像真实坦克车一样翻山越岭。行动吗？饭科独家79折特卖，适逢双十一购物季，系列商品满5000再送 Typhoon Machine 最新出品，1961年世界方程式冠军赛得主法拉利古典赛车一台，喜欢别再犹豫，绝对值得您入手。这次诺贝尔化学奖虽然不是台湾人熟悉的翁启惠院士，但也是在学界呼声很高、期待已久的得奖人选。怎么说呢？因为这项技术是让有机化学踏进生化实验的美丽工具。先跟大家说明，这项技术目前的应用发展是能够把能发荧光的物质轻松嫁接在 DNA 与 RNA 脂质或蛋白质转移后修饰的糖类分子上，就像是在细胞中点了一颗一颗的小灯泡一样，让科学家用显微镜就能够看到分子在细胞中的各种移动路径跟生化反应过程。从此分子生物学终于能够眼见为凭。等等，你可能会说，之前2008年诺贝尔化学奖得主夏春修、钱永健跟马丁乔菲，他们从水母中萃取出的绿色荧光蛋白 GFP， 就已经能够让细胞内的蛋白质在显微镜下发出荧光，让我们眼见为凭啦。没错，不过可惜这招只对蛋白质有用。但我们都知道，一个细胞中除了蛋白质，还有 DNA、RNA 或是脂质以及糖类。要如何能让荧光标记或是特定官能基能够间接在这些特定的分子上，便是这次得奖的技术核心。而且厉害的是，这个生物正交反应可以在水溶剂进行，不需要在特殊的有机溶剂之中，几乎不具生物毒性，所以才会说是有机化学踏进生化实验的美丽工具。要如何能够做到这一切，让我们先回到传统化学曾经的大难关，那就是要如何大量生产特定分子。今年诺贝尔化学奖最显眼的莫过于第二度荣获诺贝尔化学奖的巴里夏普莱斯。你没听错，早在2001年，他就因为催化性不对称合成获得了他第一座的诺贝尔化学奖。不过这不是我们今天的重点，如果你有兴趣的话，欢迎留言，我们之后再说。话说啊，这位夏普莱斯虽然名字大剑无锋，叫做 Sharpless， 却是位霸气外露的锐利哥。他在初次得奖之后，很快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化学家该停止模仿天然分子了，我们直接把化学分子加上扣环接起来就好。等等，为什么传统化学家要努力模仿天然分子呢？那是因为这些常见的高分子化合物往往都是对我们最实用的，例如治疗糖尿病的胰岛素，或是现代人类特别适应的咖啡因等等。但当人类想要以化学分子建构这些天然复杂分子的时候，却必须要使用相当多步骤的化学反应才能达成。此外，这些化学反应过程中还会需要特殊的温度或压力环境，并添加各种催化剂，加快反应速率跟产量。而每一个阶段的反应也都无法避免产生一些副产物，造成每一次化学家都必须要在进行下一个步骤前先纯化产物，更加浪费时间。夏普莱斯认为化学合成应该能有更简约直观的方式，他称之为点击化学。顾名思义，就像滑鼠一点，你要的化合物就合成完毕，就是那么简单。夏普莱斯提出点击化学这个观念也不是空穴来风。
点子来自于生物分子的氨基酸。氨基酸只有20几种，但是透过不同的排列组合，就像乐高积木一样，产生数千万种的大分子。因此，只要我们能够化整为零，找出一块一块的积木，并且设计好凹跟凸的可连接位置，就可以让化学合成自然而然像堆积木一样发生，近乎完美的进行反应，不产生多余物质。而且它定义，这样的反应必须在氧气存在的水溶液中发生，也就是类似生物体内的环境，这样子对有机化学合成甚至活体实验才有帮助。说得如此轻巧，夏普莱斯提出的这种有如炼金术般的化学合成术，会不会理想很丰满，现实很骨感呢？哎，可别小看了他，诺贝尔化学奖得2次不是拿假的。他不只提出新概念，做而言还起而行。在2002年，他发表了一篇论文，指出一种经过铜催化的跌宕化物跟缺烃之间的反应，可以在水中进行，是理想的电极反应。在这个反应中，跌宕就像安全带的扣环，扣的力量由铜离子释放，利用这样的反应，可以轻易连接不同的分子。而与此同时，远在丹麦的另一位科学家摩顿梅尔达尔也独立提出了一样的发现。不过他的成果不像夏普莱斯是先画靶再射箭，而是来自于一个实验室的意外。这在科学界，尤其是诺贝尔奖等级的研究中，其实经常发生，甚至有一个名词 serendipity 意外之喜，就是用来说明这种发现。可见科学进展有时候也要靠一点点运气。梅尔达尔在进行药物开发研究的时候，原本是想要让缺烃跟烯炉反应，通常只要加一些铜离子，还有一小撮钯作为催化剂，就会完成想要的反应。但当他分析产物时，却发现缺烃竟然擅作主张的和卤素分子非预期的一端产生了反应，在此端是一个被称为跌宕的化学基团。跌宕竟然跟缺烃形成了一个三座的环状结构，和夏普莱斯提出的点击反应如出一辙。而这种包含共价键的三座环状结构，也成了现行点击化学的最标准反应。现在化学家如果想要连接两个不同的分子，再也不用计算出各种复杂的反应路径和什么速率决定步骤，而是可以直接在一个分子中插入跌宕基，在另一个分子中插入缺基，再加上一点铜离子的催化之下，两个分子就像 pen pineapple apple pen 一样接在一起了。稍等一下，就算我不是化学家，但这听起来好像有点不太对劲。就算点击化学可以轻而易举的把两个分子用安全带扣环连接在一起，但无论如何产生的分子都会多了这个三座环状的结构啊，不会是我们真正想要的纯粹两个分子的合体而已啊。这部分就一定得提出夏普莱斯提出点击化学概念时对化学界抛出的一个新洞见。那就是化学家不该受限于原本天然分子的键结方式，并尝试重现，尤其是最难缠的碳原子跟碳原子之间的连结。与其花大量功夫造成许多无用的副反应跟原料损失，不如使用它的这套扣环系统，用桥接从头建立类似而非相同的分子结构。而化学知识告诉我们，只要结构足够相似的分子，展现的化学性质就会高度相似。20年来，点击化学在各种实用面上也告诉我们，这完全可行。故事说了一半，而这项技术最特别之处是用到跌宕跟缺烃这两种化学官能基，而不是生物体内常见或存在的化学反应。这个反应也不会影响生物体原本的作用，所以才成为了生物研究的利器。不过，真的要拿来用在生物研究，我们都知道需要先研究不伤身体，再讲究效果。这时，点击化学的催化剂铜离子就不是一个好东西了。而这里正是跟翁启惠院士一样，都是糖类专家的另一位得主卡罗琳贝尔托西的重要贡献了。贝尔托西为了找出能够标定糖类以及其他分子的方法，改良了另外两位得主夏普莱斯跟梅尔达尔建构的以铜离子催化的点击化学标准反应。主要是因为铜离子对细胞具有毒性，经过不断的尝试，在命名为生物正交性化学的技术中，他的团队合成出一种包含跌宕官能基的糖化学探针，并巧妙利用细胞内的代谢机制，让酵素来当连接者，自然形成糖蛋白或糖脂质，再改用环缺本身高张力的性质，促使跌宕可在温和反应条件下与环缺生成三座类化合物，避开了得使用铜离子的关卡，让点击化学能够应用在活体细胞之中。
做分子标定。比尔托西持续发展出一整套的 MOE 技术，也就是代谢寡糖工程技术，让科学家可以修饰任何有机小分子，对其进行改造或是可视化荧光标定。我们甚至能够清楚观察到一个大肠杆菌中的单一蛋白质分子移动的轨迹，而这整个过程完全对细胞和生物没有任何伤害或干扰，让分子生物学家能够一探细胞代谢机制的奥秘。碘基化学这种简单迅捷的反应方式，开创了功能化学这个新领域。例如，当我们想要生产各种用途的新材料，只要在塑胶或纤维上添加了可进行碘基反应的叠氮基之后，只要准备好带有缺基且具备我们想要的导电、抗菌、抗 UV 或具有其他理想特性的物质，碘基反应一下就可以像电狱判客的主角装上泰坦植入物那样，瞬间获得新机能。此外，碘基化学大幅减少了副产物跟污染，让化学工程向绿色化学迈进了一大步，对环境永续大有注意。在生医的运用方面，碘基化学非常适合生产跟测试可能的新药，也在 DNA 定序上扮演重要角色。而生物正交性化学更让医生能够轻易追踪掌握疾病的进程，也让标靶治疗成为实用技术，造福了无数人群，未来发展无可限量，获奖可谓实至名归。至于翁启惠院士在糖分子合成的杰出成就，当然也不可能会被遗忘，让我们期待明年10月是否有机会看到暌违近40年的台湾诺贝尔化学奖得主吧。好的，以上就是本集的内容。由于这主题真的不容易讲，要请大家帮忙留言告诉我们，你觉得哪里可以讲得更清楚、更简明，让我们从各位的建议中学习改进。如果各位饭团想看见更多关于化学的主题，就赶快加入频道会员来提案吧。记得订阅、开启小铃铛、分享影片。我们下集再见。